大血肠，好久没吃了。浇点红油，造它。有点硬乎乎的吧？一个孕期没吃，香吧？过红变了。怎么那么硬呢？我尝尝，我尝尝，我尝尝。走，吃这个，这个我有了。哦。怎么感觉都是面团子呀？这便宜啊！我花100块钱买一堆。100块钱我买一根，你买一堆。一堆，冰箱里面还有好几根呢。你就整天贪便宜。大血肠，这算你，我操！血肠，裹上辣椒油跟蒜泥，绝了！血肠，大血肠，看这血肠，够粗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东北特色。这皮不好咬，挤着吃。真香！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羊血肠，一顿。
蘸点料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。灌肠。状况百出啊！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。